知道。有没有什么想听的？那会儿你睡着了，我在这边翻跟头。知道你错过了什么吗？你错过了我翻跟头。我昨天没穿裙子，我昨天穿的短裤，而且我今天穿的裙子里面也有短裤。对，昨天是裤子，所以穿的，所以翻了那跟头。不是安全裤，真的就是运动短裤，真的就是短裤。什么什么搭配？就是里面有个短裤，而不是安全裤，是短裤，真的就是正常普通平时在市场能穿的那种短裤，把它当做安全裤穿。
着。对呀。不行不行，你再睡一会儿，我下播，你又还是睡着的状态了，不允许，给我醒着，我下播再睡，等我下播再睡。欢迎七。清醒一点，清醒一点。罚你自己做2个蹲起。等我买个核桃。你还忙大呢，看你不行，不可以睡。欢迎快活，我点个核桃，马上点完了。啊，你裤子。不行，罚你站起来，做俩蹲起。去哪里了？我经常喝的那个。这次精油不见了。吃蛋糕，我不吃蛋糕。我想喝那个一点点里面的那个栀子精油。没有了，这边怎么没有啊？我不喝了，真讨厌。欢迎雨欣。没有，喝到了。我想喝一点点，我是霸王茶姬，但是我想喝的一点点那个，它没有了，它那个没有了，怎么了？怎么？你要请我喝？你要请我喝？大家传出去，远比你没传要请我喝，要请我喝奶茶。哦，你想喝野泡茶？好吧，好吧，我喝茶姬会比较多一点。真假的？你要请我喝奶茶？真的吗？也不贵，栀子精油只需要9.9块。啊，等我看一下有没有吧，我已经翻了2家店了。没有。我最喜欢喝的它没有。我知道那个，前2天刚喝过。大杯的。
喝了，想聊。